一块块板条犹如白色波浪，生产线上摆动 ，Q 度、弹性靠特制电风扇急速降温，完全保留。一方面电风扇吹的话，不能让板条离开链条的部分；那另外一方面又要冷却。折叠像毛巾的板条赶着出货，靠扎实口感做出口碑，坚持纯米不掺粉，固守原味。那成本上的考量的话，他们就会以低价的为主，那就会牺牲我们板条的口感。唯一妥协的是用机器取代手工，因为销量大，得准时每天清晨3点开工。黄远进说自己跟着板条成长，一如他的母亲，因为情感接手成为板条供应商。我们像我以前年轻和我爸爸一天到晚也是吃板条啊，就是吃我们这家老板做的啦。客家人都喜欢吃板类的东西啊，所以又有本事让人吃不腻。年轻人接手独创黑糖口味，板条是甜的也可以。我们出去的话也都吃板条啊。也不会说看了板条会怕。太太也加入研发，板条可以取代饼皮做蛋饼，花点心思就能端出板条大餐。好，所以除了原味黑糖之外，还结合不同食材。对，我们还有酸菜卷啊，还有菜脯卷啊，还有板条寿司。另外，我们还自己研发了板条蛋饼。哦，自己研发出来的，对不对？对。我是点马盖馍。老板说你想点什么呢？我说青菜都做的，因为看起来都很好吃啊。对啊，对啊。我们看到的黑糖板条在其他地方其实没看过，竹东这家板条供应商供应地区上2/3的店家算是稳居地盘了，但是持续开发新口味是因为居大不易，如果停滞就容易被超越。我是德乌马吉莫，青菜都做的。我是德乌马吉莫，青菜都做的。